过年餐桌上必吃的5道热门家常菜，最后一道好吃到跺脚。第一道，很多人在家里做清蒸鱼，第一步就做错了，蒸出来的鱼又老又腥。今天分享一个小技巧，蒸出来的鲈鱼肉质鲜嫩无腥味。抓一条刚刚被气死的鲈鱼，在两面打上花刀，水中放姜葱，1勺盐，调成葱姜盐水，放入鲈鱼浸泡10分钟。我每天都在用心的教做菜，您就点个红心鼓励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鱼上放2个姜片和葱段，再淋一层油，能让鱼肉又嫩又白。蒸锅上气蒸8分钟，锅中炒香洋葱丝和葱段，接着倒入1碗黄河水，1勺蒸鱼豉油，1勺白糖提鲜，这就是饭店都在用的蒸鱼汁。倒掉蒸鱼的水分，放上3丝，浇上热油激发出香味，淋上蒸鱼汁就可以开吃了。这样做的清蒸鱼肉质细腻，味道更好，学会了就收藏起来吧。第二道，以后想吃梅干菜扣肉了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做法简单，在家也能轻松搞定。五花肉冷水下锅，加入姜葱和花椒，料酒去腥，盖上盖子小火煮20分钟，煮至筷子可以插入捞出，表面用牙签扎上密集的小孔，再放少许老抽，涂抹均匀上色。锅中少许油，皮朝下放入五花肉，盖上盖子防止热油溅出来，煎炸个4、5分钟，煎到我这个样子，放进水里浸泡一下，这是起虎皮状的关键。然后切成薄厚均匀的片，加入葱姜、盐、鸡精、胡椒粉，1大勺生抽，少许老抽，料酒、蚝油，抓拌均匀腌制10分钟。将肉片整齐码入碗中，放入洗净的梅干菜，用手压一压，倒入剩余的腌肉汁，蒸锅上气蒸40分钟，用盘子扣过来即可开吃。是不是很简单？这样做的梅干菜扣肉肥而不腻，软烂入味，赶紧去做起来吧。第三道，以后想吃蒜香茄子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蒜香浓郁，好吃又入味。茄子1分为2，水开上锅，扣盖蒸5分钟。碗中放蒜末、小米辣、盐、白糖、生抽、蚝油，搅拌均匀备用。蒸好的茄子用小刀划几下，这样更容易入味。铺上满满的一层蒜蓉，继续大火蒸3分钟，再淋上1勺生抽，撒上迷人的葱花，最后用热油激发香味就好了。这样做的茄子比烧烤店的还好吃，你也赶紧学着做起来吧。第4道，红烧鳊鱼像我这样做，香辣入味，全家都夸你是大厨。首先把洗干净的鳊鱼改下刀，锅中热油，撒点毛盐，放入鳊鱼，等鱼煎定型了再翻另一面，煎到2面金黄，盛出备用。另起锅下葱姜蒜干辣椒爆香，喜欢吃辣的可以加点小米辣，加1勺豆瓣酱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，炒出红油，倒入1大碗清水，再放入煎好的鳊鱼，调味加胡椒粉、盐、鸡精、白糖，扣盖中火烧15分钟，熬到汤汁浓稠，撒点迷人的葱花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红烧鳊鱼香辣入味，汤汁都可以配几碗米饭，你也赶紧做起来吧。第5道，很多人都不知道辣椒炒蛋到底是先炒辣椒还是先炒蛋，其实那些都不重要，你就跟我这样做的辣椒炒鸡蛋，操作简单，超级下饭。首先把辣椒从中间划开，切成这种均匀的小块，油热下入5个鸡蛋，快速划熟划散，盛出备用。锅留底油下蒜末、小米辣，煸炒出香味，倒入青椒，加1小勺盐，将它翻炒至断生。每天都会分享简单家常菜，麻烦您帮我点个赞，非常感谢。倒入鸡蛋，调味只需加蚝油、生抽，然后大火翻炒均匀即可。这样做的辣椒炒鸡蛋，不管是加馒头还是拌米饭都特别好吃。